天我们一起来到波特山庄来验一栋托尔兄弟即将交房的一栋房子。在我身后呢，就是这栋了。那它是位于 Cascade 小瀑布小区的这个 Cressida 样板房户型。它呢有内庭，然后它呢还有主卧的露台，然后还有高顶的调客空间等等，就是我们中国人很喜欢的这些户型的格局，它都有了。并且呢，我们这一块地当时买的是非常划算的，而且它这个地的位置也很好，基本房子里面所有的房间都是有这个很漂亮的山景加城市景观的。摄影师呢，等一下也可以转到这边看一看我们现在目光所达的地方到底是怎样的一片美景。今天带大家参观的这一栋房屋呢，是托尔兄弟即将交房的一个叫 Cressida 的户型。那这个户型呢，位于洛杉矶县的波特山庄山上的一个铁门警卫社区之中。这个户型呢是4到5个房间，4.5到5.5个洗手间，2到3车库，4585尺，差不多420-30平米的室内面积。那这栋户型呢，有很多非常有特色的地方，包括非常大的客厅的空间，另外有内庭 courtyard， 以及这个极具现代简约风的这个厨房，带有早餐露台的。这个户型呢，现在样板房呢也正在售卖之中。我的频道呢有拍过样板房的视频，个人觉得这个样板房的拎包入住，无论是从装修到家具，从配置到格局，都是非常的惹人喜爱的。样板房现在售价呢是334.9995美金，如果感兴趣的小伙伴呢，要尽早联系我了。这边呢，我们的客人有做这个冰箱的升级，并且呢，在冰箱门外有做这个贴板跟橱柜，达到了这个统一的一致性。外表看起来呢，不仅是简洁，而且是非常的美观。托尔的户型呢，一直都设计得非常合理和人性化，那搭配的厨电家具也都是最好的1等1的品牌。你看这个双烤箱，右边为大烤箱，左边为小烤箱，可以让你同时做2个烤箱使用的大菜。那这一些镶着金边的炉头也都是非常的有颜值控的。那我们今天验房的时候呢，主要来了解一下房子从外到里，从小到大，各个细节都是做什么的。比如说这个管道下水，把手竖着呢就为水向下流通，那横着呢就好像把水间断一样，这样记着呢就能记一下把手的这个方向了。那我们的 Superintendent 呢，在这边也会非常细心的给我们介绍各式用法，包括这一边这个煤气阀门啊等等，还有旁边有一个很有趣的这个地震的一个感应器，那它是防止地震时，当屋子达到一定晃动的时候，防止这个煤气的气压回流到房屋里面。这边呢是你的各种电箱，包括这个网线、电视线接口的这个电箱，那旁边呢还有你的完整的电箱，上面呢标有着各种细节化的开关，每个开关呢都是控制什么的，都有清晰的标配在这边。那你的特斯拉汽车充电器以及你的太阳能的这个中控开关都是在这边了，所以家里面来人去做这一类 service 的时候，你也知道带他们来哪里去咯。旁边的这个灰色的小盒子，上面带有红色标签的这个呢，它是你的太阳能的一个总开关。当发生火灾的时候，那消防局的人来到这边就可以把它 turn off， 就是把它关掉。这边呢有双空调机器，双空调机器呢旁边每一个都连着自己的这个电源感应器，当维修的时候一定要切记把这边的电源关掉哦。这边呢是一个户外的一个水的阀门和一个煤气阀门，用以做户外的烧烤炉的。户外呢还有一些电源接口以备在户外使用。那阳光房里面呢也升了2个 junction box， 可以挂户外的风扇。侧边这一边我非常喜欢，它有一个很宽的侧院，而且呢还有一个尺寸了得的这个内庭空间，可以在这边小做休憩的区域。
车库里呢也有很多这个极具功能性的东西，比如说右边的这个盒子呢是火灾的这个洒水器的一个总开关，那这边呢也有一些 GFCI 的一个电源接口在这边供屋主使用。那旁边的几个电箱呢也都有各自的用途，比如说看这边的这个带着盖子的，这个呢就是电车充电的接口，无论你是用什么样的电车呢，那这一边接口呢就可以自行安装它的那个接线板。那这一边呢就是另外一个电源的一个操纵开关，里面都标记了从各个房屋，比如说洗衣房啊，或者是厨房啊、冰箱啊、太阳能啊等等都有列明。那哪一块的电出了问题呢，你只需要把它关闭再打开就可以了。另外呢，在我身后的墙上有另外一个在墙内接好的管道，这个管道的作用呢，就是日后如果你再带来一台电瓶车的话，你可以接另外一个车库的这个充电器，你就不用凿墙重新安装了哈。那这个管道呢，是一直从左边延伸到右边的电箱去进行汇总的。这一边呢就是热水器，那现在的热水器呢都是这种尺寸比较小的啦，一般来说恒温都是设置在120度，120度的温度呢比较安全。下面这个蓝色的罐子呢，经常有买家问我这是什么，那这个呢其实是一个防止这个水压不均衡的一个控制水压的一个机器哈。那有的时候老房子如果没有这个机器呢，房子有的时候水压不均衡，它可能会出现这个空的声音，那有这个蓝色的罐子呢就会解决这个问题了。平时呢你只需要把它留在那边就好，不要乱去碰它哦。然后另外呢，这边因为这个热水器是烧煤气的，如果屋主长期不在这边居住的话，建议首次使用的时候把车库打开，把这个水门打开去放味道，让水循环一下再做使用。这边厨房呢有做这个台面的升级，那台面的颜色呢选择非常漂亮，是白色的这个石英石台面配金色的这个纹路花边，这个颜色呢是非常特别。当时我们去设计中心的时候呢，也得知这是一个全新的颜色，就是当季新款啦。当季新款呢肯定也是很难会过时的啦。那现在因为这个原材料的问题，很多材料呢也都没有及时的到。我们可以看到上楼梯的时候，左边有一块玻璃是少缺的。不过呢，在交房之前这些都会装好。那主卧的淋浴房呢，外面的玻璃也是少的，因为它不是忘记装啊，只是因为材料实在是太难定了。那在这边呢，也看到一些细节需要补漆的地方，再请我们的工头在上面做好记号，以确保交屋之前呢，都为屋主细心的全部收拾好。那这一边的这个橱柜呢，我觉得也是很漂亮的。然后这一边呢，连通一个带有露台的一个特别大的这个主卧空间。主卧的墙壁呢，也都接好了这个电视的电源插座。洗衣房呢，也购买好了洗衣机、烘干机。这栋房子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很多房间都有这个非常漂亮的美景。在选房选地块的时候呢，如何选到一个这样的地块，其实也是非常有讲究的。这边有另外一个小露台，我还清晰的记得样板房的这个露台里面是挂着一个秋千的，那个秋千也是十分舒适的。这个户型整体来说是非常适合家庭的。那在这边养孩子啊，在这边过好的家庭啊，可以想到这个户型会给家主人带来无尽的这个欢乐的回忆和享受。那这一边呢是另外几间次卧，哇，这一间的景色真的是没得说了。那我们2楼所用的这个地毯呢，其实是标配，但是它呢是标配里面最漂亮的一个颜色。优点呢就是它的颜色非常漂亮，而且非常百搭，看起来很干净。缺点呢就是你要好好的进行维护、保修打理了。这边的露台呢，我正在问他为什么这个外面的阳台看起来地不是平的呢？那工头解释是说，这个地呀，它要稍微带一点坡度，这样确保有的时候雨水进来的时候，这个水会流到露台外面，而不是反流回房子，这样会腐蚀房子的墙壁。那这一些种种的设计呢，都是符合这个建筑的法章和规程的。那我们这个后院呢，可以看到尺寸是非常不错的。托尔在建房的时候呢，喜欢一排只建一排房屋，这样呢，每一家的邻居他都不会说直接对着你的后院，相对来说更加的具有隐私性。那这一间主卧呢，它中间也是带
带有4盏筒灯，额外加一个可以挂风扇吊扇的一个 junction box 电力升级项。那这边工头呢在跟我演示哪一个开关都是操纵什么的，包括这个反向电源接口哪一个是用来接地灯的，这个回头屋主呢也可以多多尝试一下，这样就会更快的熟悉自己新家电源的操纵开关了。现在呢，因为疫情的关系，很多建商呢都不得不把这个交屋时间往后延后啊。原因是什么呢？他们订不到原材料，找不到这个人工劳动力呀。很多人呢都可能犯懒，在家里面就选择不工作。那原材料方面呢，也都是各种告急，不仅涨价不说，而且非常难订到。从年初到现在呢，我这边都有好多个客人，他们经历过这一种交屋之后的这个问题了。不过还好，一般来说之后呢只是2-3周左右，等一等也就过去了。那这边呢就是在跟我们解释这个大门的一个用途，包括这个锁头要怎么样锁上啊。现在很多锁头呢可能都是要向上扳一下才可以锁上的。这个大门呢视频没有照到，但是如果大门全开的时候，在这里也是可以看到全屋非常漂亮的风景的，前院非常漂亮的风景的。那在这边呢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楼下的这个套房，这个套房的风景也非常不错，所以选地块真是一门学问呐。差不多历时1小时了，那验屋过程终于告尾了。那现在呢在跟工头做这个交接工作，那都有列下一项一项的都出现的这个问题哈，也确保工头在下一次验房之前可以完全的这个修整好，以便把房屋最好的状态呈现给屋主。在我身后呢就是我们刚才验房的那一栋的样板房，这栋样板房呢现在也有在上市出售哦，价钱大概是300多万美金。想知道具体信息的可以加我的微信进行咨询。那我之前频道呢也有拍过这栋样板房的视频，没看过的小伙伴呢也可以去翻阅看一看。那我们等一下呢也要再去帮我另外一个客人，就在这条街的斜对面，他的房子也快交屋了，让我们去看一看他的房子的情况吧。简单来看一看，走起。呢是 Vega 的户型， Vega 呢其实是在这边最受欢迎的一个高顶户型了。那也可以看到这一栋呢大概还有3个月就要交屋了，然后它的前屋后院呢也都是很不错的一个地块，可以参观一下。这个社区的 Vega 户型呢是5房4.5卫2到3车库，面积呢是4678尺。那它的外观呢也是非常的现代化国际范儿的。那它的这个特色的地方就是一个高顶的客厅空间，而且有一个更大的这个厨房的中岛台面，并且在楼梯下面呢还有一个隐藏的这个家人私人影院了。那这个户型一直都很受欢迎，目前这个户型的样板房呢也推出上市了，售价呢是359万9995美金。频道有拍过视频，感兴趣的小伙伴去翻阅看一看哦。那样板房呢都是拎包入住，包家具，包装修，而且包整后院的。这个客人呢他选择的后院也不错，尺寸呢非常的大，而且呢距离邻居还算是比较远，所以私密性相对来说是非常好的。另外呢这个户型它的侧院也很大，那在侧院呢你也可以做另一番的这个园艺设计。一般来说呢，订新房从一块土地到下地基、打水泥，到上木架、做镶板、连这些管道啊、空调啊，到封墙、到验屋等等，流程呢一般是在7到8个月。如果是联排别墅的话，就可能会更久了，因为它要把这一整栋的联排都盖完哦。所以说独栋别墅现在的交屋之前呢是8到9个月，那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呢，也可能会滞后半个月到1个月期间。所以呢订新房的朋友们一定要做好这个后期的完整规划，这样呢才能妥善的配合这个交屋的时间。我们现在所看的这一面墙呢，就是将来你的主墙可以放电视的地方，那它呢也是最主要的一个家庭生活空间。那这2扇打开的这个墙呢，其实它是要放一个很漂亮的这种超级大的9尺高的这个玻璃拉门的，整个这个拉门一装上啊，就会让你的这个家庭看起来更加的气派，更加的上档次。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木架之间，你的这个线是怎么走的呀？你的水管啊、空调啊都是从哪边走的呀？一般在封墙之前呢，他们也会再做一次检查，确保所有的东西都在它应该出现的地方。
那这个警卫门禁社区 Cascade 呢也即将收盘了，3栋样板房都在售中，它呢也在山上要开另外一个社区，已经开盘了，那样板房呢也即将开始，感兴趣的小伙伴呢要快点联系我喽。好了，验完现在要飞奔回房子，耳巴还有一个 signing appointment，走起！感谢收看今天的视频，拜拜。